双啥的都。装的小孩子的衣裳，昨天刚回老家拿来。放里边去吧。我屋子的，能看见你看看懂吗？你看吗？小孩子的新衣裳不是，以前俺妈给他买的，然后这不是天快冷了吗？然后给他拿过来，让他穿的。棉衣裳啊！这立秋了，马上都冷了，回老家一趟不容易。昨天那个做眉毛嘞，是俺姐姐她朋友，那正好离俺家很近，我正好回家把衣裳拿过来了。那好看不？挺好看的。小孩子的帽子。这大不？不大。还真大呀。我也害怕到时候再小了嘞。还没穿过来是不？别给我戴！戴了那个啥好看吗？戴了那个好看吗？戴了帽子肯定好看。呀，这个好看，这个好看。走，这个。你看这个，这个也好看，这个小丸子呢。这我今天老家的化妆品。睫毛膏了啥的。呀，那这些化妆品呢？我以前买过化妆品，剩下的。你给我戴，你给我试戴干啥？我姑娘让你戴来看好看吗？笑死我了！这个帽子看着好看。那这个给你戴上看看。我不戴。这个戴。笑死我了！这小丸子还没出生的时候买了衣裳，这都是小丸子还没出生的时候买了衣裳。好看不？好看。到时候到冬天都能穿了。是。昨天叫我都给他拿过来了。到冬天给他买个那个啥的，买个那个圣诞老人那儿的衣裳，看到看红嘞。中了、特别有过年的味道。是。然后冷了，这秋天穿也不行的，到时候带着小伙子买两身秋天穿的衣裳。嗯。这都是冬天的衣裳，不知道回到家哈。嗯，这昨天正好回到离家近的地方了，就拿过来了。我一会儿带你去看我刚买的那个新房子吧。现在能看了吗？你不是说还没盖好了吗？现在盖好了。哦，能看了。嗯。走吧。我想问你个问题，兄弟。你说。你这好多人都说你长得又帅，又有钱，还有房，你为啥能看上我呀？为啥能看上你呀、喜欢。因为爱情。自会轻易悲伤。因为爱情。咋按呢？我都不会了。真的没错，坏了可能。哎呀。你看我还带着小丸子，然后我也没有啥，也没有钱，也没有颜值，也没有身材，我就一直很纳闷，所以说我没有安全感。不是所有带的孩子我都能看上来，我看上来是你善良的性格，不是温柔，知道不？不是所有的我都真正喜欢的，我也知道照顾不带孩子了好吧，但是喜欢上你了啥办法啊？我有什么办法？你也自己控制不住我自己是吗？我自己控制不住我自己。有可能有时候爱情就是这样吧，不管对方做了啥事儿，他都能奋不顾身的去爱他。看你这一说，我还挺感动的。嘴上好了，吃了饭没擦干净。妈的，一会儿带着小丸子去。来，把那饭放屋里去吧。走。